这个10P 的空调漏氟了，加上氟以后半个月就漏没了。一会儿咱们拿空调高精度检流仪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找到漏点。现在里边已经打上冷媒了，咱们用检流仪检测一下啊，看看哪个地方漏。先看看压缩机跟前有没有漏的地方啊，声音没有变化啊。压缩机附近没有漏的地方。看看这底下盘管有没有漏的啊？也没有问题啊。再看看上面有没有漏的。刚才大家看到了，一到这2根管的附近就哒哒响。一会儿咱们用肥皂沫验一下，应该是就在这附近啊，就在这附近。具体在哪根管漏了，还需要肥皂沫。这个检流仪只能帮你缩小排查范围，除非漏点特别大啊。像这种半个多月才漏光的，漏点并不大啊。大体确定范围以后，咱们再用肥皂沫进行检测，这样就能快速的导出漏点。现在把管下边铁板往里砸了一下，露出来漏点了，这样应该就能焊上去啊。这接缝这漏的挺厉害的，我说加了10公斤氟，1个星期漏光了，不知道别的地方还有没有漏的，一会儿都查一下。这个空调是2020年生产的，到现在还不到4年，这个片就漏了。这样空调漏点就找着了，一会儿给客户报价。小漏不漏加氟抽真空2000块，一会儿报上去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